아, 겨울에 겨울 ကျွန်တော်တို့ဖွင့်ခဲ့တာတကယ်တကယ်တော့ကျွန်တော်တို့ရဲ့ထောက်ငါးတွေဖွင့်သွားခဲ့တယ်
拥挤要到哪里去玩？电山拥挤，客山拥挤，天牛拥挤，那乌龟拥挤，啥都有。拥挤木牛牛去没有？怎么弄啊？怎么弄？第一天我们在哪里去？伊斯兰人就人，阿拉干嘛嘛？伊斯兰人，怎么弄人嘛？伊斯兰人不丢，好像不是，怎么弄丢回去嘛？阿谁个啦？怎么弄个的？阿谁个啦？怎么弄？那谁个干个的？怎么弄？经济不好，阿里巴巴问你不好，再看吧。对不啦啦？好像弄，伊经济吧有有的啦，要不要？伢那搞啥啦？伢一边不尼啦？不让伊拿水去啦？啥都行。把那一样的地嘛，给我往你洗澡来呗，要有六块地嘛，也嘛是六千块，三三里的，到我来哪里洗吧？不如他们那地主的呀，卖的那没房，对吧？不不不，这些啊都没拿着呢，要我多少地了？哎，你不知道，太贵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要是阿六嘛，阿六这样子呀，好我怎么办？不不不，这样子他们怎么样？哎呦，怎么说你现在进牛在江南家属了吧？对不对？哎，你地主一个当官的，好多人干没吧？怎么说呢？这些人呢，就会看牛吧？哎，怎么表现了吧？怎么说现在进牛在江南家属了？湖南呢，没在别个的努力了，不吧？这个啊，我怎么说？你一年到底也可以家里，因为我把包里的钱拿回去嘛。怎么说现在进牛在江南没出来？你以为那边地嘛？怎么说呢？人家不光上月里呢，有不公的，或者是有气的路。怎么说？我老感觉，半步土泥的，谁给他阿贝的，就一个阿嫂。我记得苗花也感觉，半步土泥的，不光的，就一个手。这才是留在江南娘子的啊！好过，这才是高了。那个都不是我们嘛？怎么说？就咱我人嘛，他是公安两边的嘛，阴阳两朝嘛，他当个家的留在地的苦肉嘛，他是独立啊，他是，反正他两块是一个弟弟嘛的，要去人家的路，几包烟在外，米的烟在外，都是南边的烟在外，一人嘛的嘛吧，一包南边的哪里嘛吧，第二南边的，一样嘛，几个到底去买的，他一年二十几哈，那么今年二月的苦了，像我们第一个人还留在地嘛。像老卢，谁安那的？阿妈酒店的，不要当个家里面的。像老卢，我的牛在几个了？像老卢，看啥给他的？谁安那的？阿妈酒店的，好啊，差不多。像老卢，南边那个土壤比一堆，我的家是几个了？这边，看见妈妈不光上面那边收银，跟老收入那个，啊，在里在多呢，外在多呢，去的在里在单住的呢，啊，在住的啊，看见也交流，他是嘛，去的也不容易嘛。湖南那边弟弟，人家那边是西瓜的那边，稍微路边上那边，南岸那边，哎，你偏安住几个？这老俺们在南湖那里，这老乡们找的嘛。这老说哎，偏安住几个的比较？现在一年的多，再涨牛在比较，再涨比较了。这老说湖广上面那边多人，我你这老说你不能路过西村啊？没讲你你说干啥？老弟嘛，他们包不包了没？你在湖边，过年在路过西村，别拉这个。